Though having to turn him down pained me deeply, I had no choice. I told Billy that it was against the rules, and quickly added that we could do some coloring instead. A while later, it appeared that he was getting drowsy, so I rose to my feet to get ready to leave. That's when he stretched out his tiny arms to hug me. I was about to refuse again, but then I saw the look of hope in his eyes. Suddenly, I realized I no longer cared if I was caught breaking the rules. Some things in life, after all, are more important. I picked him up and held him in my arms. After that, we talked and talked. He confided his worries to me. He was afraid that his little brother would have no one to play with. Also, he was scared that his dog would get hungry because he had hidden all its bones. It seemed that Billy knew he would never be going home. And yet, even then, he was only thinking of others. When I finally stood up to go, I gave Billy's parents my number and told them not to hesitate to call me if I could be of any assistance. Then, 2 days later, I received a call from Billy's mom telling me her son had passed away. She wanted to thank me for making a difference in his life. For he'd said to her, "Mommy, I don't mind if I can't see Santa this year because I've hugged Ronald."那这个第四段呢就提到说呢、啊、就虽然呢必须要去拒绝他这件事情让我非常的难过，但我别无选择、啊、我告诉 Billy 说呢，这样子做呢是违反规定的，而且很快的补充说呢，我们可以做一些这个图画着色来做替代、那过了一会儿呢、啊、他似乎呢他看起来已经有点那个昏昏欲睡了，所以我就站起来呢准备要离开。那就是在那个时候，呢，哇，就是他伸出了他小小的手要抱我。那我正要再次的拒绝，但是那个时候呢，当下呢，我就在看到他眼中的这个盼望，的这个眼神，所以突然呢，我就了解到呢，我已经不再去在乎呢，我是否会被当场逮到去这个违反这个规定，毕竟呢，生命中有一些事情呢是更重要的。所以我就把他抱了起来呢，并且把他拥抱在我的怀中。在那之后呢，我们聊了又聊，然后呢，他向我吐露他的这个烦恼，他很担心呢，他的那个弟弟呢，会没有人可以跟他一起玩。此外呢，他也很那个害怕呢，他的狗会挨饿，因为他呢，把那个所有的这个骨头呢，都已经把它藏起来了。Billy 似乎知道呢、他永远不会再回家了。然而即使在那个时候呢，他仍然只为别人着想。当我最后要起身要离开的时候呢，我给了 Billy 的父母我的那个电话号码，并且告诉他们呢，不用犹豫打电话给我，如果我呢、可以有任何帮助的话。然后在两天之后呢、我接到了 Billy 妈妈的电话，告诉我呢，他儿子已经过世了，他想要谢谢我，就是对他的人生呢，有所影响，因为他曾经跟他说呢，妈妈，我已经不在乎，我今年没有办法看到圣诞老人，因为我已经抱过麦当劳叔叔了。好，那我们一样来顺一下这个句构的部分。首先第一行这边的片语 had no choice， 是别无选择，这个片语。好 ，I told Billy that。一直到这个 against the rule， 我是名词短句当做 told 的受词。好，那中间里面这个 against 呢，它是介系词，违反的意思。added 后面 that 到这个do some coloring instead， 一样是这个名词短句当做 added 的受词。那这个 instead 这边没有特别打，这边 instead 呢就是作为那个替代的意思，我们待会会隔例句好，那It appeared that， It appeared， 这个句型呢是似乎，那后面会加上一个 that 引导的名词子句，那这个句型是我们这一课第二个句型，就是表示那个似乎的意思，表示推论的这个语气的意思，所以这边是似乎，他似乎呢就是变得要越来越想睡觉了，昏昏欲睡了。好，这边 rose to my feet， rose 的原型是 rise， R I S E， rise to my
feet， 然后这边是它的过去是 rose to my feet， 就是站起来的意思。好 ，that's when he stretched out his tiny arms to hug me， 那就是呢，那个当他伸出他小小的手要抱我，这边呢是名词子句，然后当做那个主词的补语来用。好，下一行这边呢 ，suddenly 是我们上学期学过的，或者副词突然。I realize 从 I 直到 rule 是那个名词子句当 realize 的受词。好，中间里面的片语 no longer 是不在，所以就是我不再在乎。好，那边这边 care 用那个黑色是因为要告诉你说，这边 if I was caught breaking the rules， 好，这里面又是个小的名词子句当做 cared 的受词。好，就是我不再去在乎 if I was caught breaking the rules。好，这边那个片语的用法 be caught 就是被抓到，那后面呢动词会接 ing 的形式，那就是当场被抓到。好，那这边be caught breaking the rule 就是当场被逮到违规的意思。好，那下一行这边呢 pick up someone， 那这个地方呢，这个地方因为后面你那个 help him in my arm， 所以pick up 这边是抱起来的意思，那 pick up 当然也有捡起来或者接电话的意思都有。好，接着下一段he was afraid that his brother would have no one to play with。 好，首先呢这个 that 这个 that 一直到这个to play with 一样是名词子句当做 afraid 的受词，他很害怕这件事情，就是他的弟弟没有人可以跟他一起玩。好，所以这边的 to play with 呢，这边是不定词 to 加上原形动词不定词当做形容词来修饰前面的这个 no one， 就是没有人可以一起玩。那这个时候没有人可以一起玩，就是所以这个地方你要注意的是这个 with 它不可以省略掉。你 play with someone， 就是跟谁一起玩。那你如果把这个 with 那个拿掉的话，那就变成去玩，那就变成是去玩那个人，这个意思就有点不太一样。好，后面这边的 also， 这边是那个副词的用法，此外，那等于我们上学期学过的 besides， 或者是片语 in addition， 这些都此外的意思。好，接下来 he was scared that his dog would get hungry because he had hidden。点点点，好，首先我们先来处理这个 that his dog would get hungry， 一样是名词子句当做scared 的受词。好，那这个地方呢，我用黄笔把它标注起来是，让你比较这个时态的不一样。好，这边 he was scared， 这边是过去式，那后面呢 he had hidden， 就是 hidden 是那个 hide， 把东西藏起来的这个的 pp， 所以这边 had 加 pp， 它的时态是一个过去完成式。那当我们把过去式跟过去完成式混用的时候呢，我们是要来表达说事情哪一个在过去的时候哪一件事情比较早发生，那早发生的这个事情，早发生的这个动作呢，我们就会用过去完成式。所以这边的意思就是说 he had hidden all his bone， 就是他把这骨头全部都把它藏起来，这件事情呢当然是比他害怕他的狗会那个挨饿要来的更早发生，就是因为最早先我先把骨头藏起来，然后现在才害怕说就是他的狗狗会饿，所以这是表示那个两个过去的动作的先后顺序的时候我们可以这样用。好，那这边呢 it seemed 跟这个 it appeared 其实是一样的，这个用法都是似乎，后面一样接名词子句的用法。好，所以后面名词子句是一样，似乎 Billy 知道说他将再也不会回，他再也没有办法回到家了。好，这是代表，这是那个他的推测的这个内容。好，这个 new 后面 new 我这边一样用黑笔，因为后面呢 he would never be going home 又是一个小的名词子句当 new 的受词。好，接着下一段的这个第二行 be of any assistance， 那其实它的意思是那个 be helpful 的意思，那我们待会再解释 of， 如果加上名词的时候它其实是有形容词的意思在。好， I received a call from Billy's mom telling me her son had passed away。 那就是这个地方我接到了这个电话，其实这个地方又有了，你看 I received 我接到这个电话，那个 Billy 妈妈的电话告诉我说呢，他的那个什么他的儿子呢已经 passed away， 已经去世了。所以这边又出现了一个同样的状况，有没有，跟刚刚这个地方一样 received， 所以我接到电话是比较晚发生的，那我这边 have passed away， 他儿子已经过世了，是 比接到电话这件事情更早发生，所以我们一样用了
过去完成式。好，那这边 telling me her son had passed away， 这个，哦，这个也是，这是去修饰，修饰前面的这个东西，或者说告诉我他那个儿子已经过世了这件事情。好，接着最后 ，I don't mind if I can't see Santa this year。哦，就是我不在乎啊，我不在乎啊，这个名词子句当做这个 mind 的受词，就是我已经不在乎 if I can't see Santa this year， 就是我已经不在乎我今年是否呢没办法再看到圣诞老人了。好，所以这边是那个句型的部分，我们看一下片语跟句型的一些详细的说明和补充。好，第一个呢是那个片语刚刚那个 had no choice， 它的原型是 have no choice， 别无选择。那他有的时候呢会去接那个 but to 加上原型动词，表示说你别无选择，你只能这样做。举例， Those refugees had no choice but to flee to neighboring country， 就是这些那个难民呢别无选择，只能够去逃到邻近的国家。好，那刚刚这个 instead 呢，我在上面没有特别标，那我这边说明一下，这个 instead 是副词，就是作为替代反而的意思，它可以摆在句首或句尾，那它也可以用个片语叫做 instead of 去改写。我们来看一个例句， Leo and Tina didn't go to school today， 就是 Leo 跟 Tina 没有去，今天没有去上学。 instead 作为替代或是反而， they went to a movie， 他们反而是去看了电影。那我这句话也可以把改写成 instead of going to school today， 就是没有instead of 这边我们要翻成没有怎么样，反而怎么怎么样。好，所以这个没有是上学， instead of going to school today， Leo and Tina went to a movie， 好，就是 Leo 跟 Tina 去看电影。好，这是 instead 跟 instead of 的简单的一个说明。好，再来就是我们讲到的这个 it seems 或是 it appears that， 好，加上一个名词子句的用法。那这句型是看起来或是似乎，所以它是用来表示推测或者是猜测的。那使用这个句型的时候，就是把你推测或是要猜测的内容呢，就是写在这个名词子句的地方，那就是你所推测的东西。比方说 ，It seems that he is a good guy， 好，他似乎是一个很棒的人，好，或者是 It appears that you might be right， 啊，你似乎呢可能是对的，啊，所以这边就是这个名词子句的用法，其实并不困难，啊，那这边我给的例句都是这个。现在是，那我们刚刚课文里面，你看 ，it seemed that Billy 怎么样，哦，它其实也可以用过去式的，所以时态都可以用，没有问题。好 ，because 加上 ing， 我刚刚说过，当场被逮到正在干嘛 ？Anyone who is caught cheating on the test will be punished， 就是任何人被当场抓到在作弊的，在考试作弊的话呢，是一定会被处罚的。好，刚刚说过，刚刚我们那边用黄笔标过哈，过去式 had hidden。这件事情是比较早发生的，用来表示 Billy 藏骨头的时间比 he was scared 的时间当然是要早。好，那我们再补充一个例句， Before my grandfather passed away, he had been sick for years。就是在我那个爷爷过世之前呢，he had been sick for years， 他已经就是生病好几年了。那生病好几年这件事情一定是在他死之前嘛，所以这个地方生病呢，我们就用过去完成式，好，就是那个 had been sick。 好，刚刚那个上面那个 be of assistant， 那当然这边是指那个 be helpful， 表示那个就是可以帮得上忙的。那 be of 加上一个名词，其实它可以换成对应的形容词。我们看一个例句，他说 this museum harbors many paintings of value， 就是这个博物馆呢，它收藏了很多很有价值的这个画作。那我们当然也可以把它写成说 This museum harbors many valuable paintings， 就是一样的意思。那可能同学就会问说，诶，奇怪，那我明明可以用 valuable， 那我干嘛一定要一个 of value 呢？那这个代换呢，有一个理由是说，就是如果我们今天用这个 of value 的话，那 value 它是一个形容词，所以我这个 of value 中间呢，其实我可以加上很多的形容词再去修饰它。所以它可以让那个搭配，那个词语的搭配变得更多。那如果今天它是 valuable 是形容词的话，你只能够拿副词去修饰它。那副词形容词的组合的那个搭配的数量呢，它是比形容词跟名词的搭配要少的。所以我今天如果把这 valuable 形容词换成 of value 的话，我在这 value 的前面我还可以加很多的形容词去修饰它，比方说 of great value。
就是获得很大的这个价值，啊，可以加上很多形容词去修饰它，这大概是简单的说明，就是为什么要换一个方式去说的原因。好，那最后一个片语 thank somebody for doing something，就是为某人做某事而感谢他。好，他说 the Japanese thank the people in Taiwan for donating more money than any other country in the world to them after the 2011 earthquake。就是那个日本人呢，很感谢在台湾的民众，就是呢，他们在那个2011年那个地震的时候呢，台湾人捐钱呢，比其他世界上任何的国家都还要多。好，这是我们的讲解到这个地方，thanks for listening。